那另外一桩交通事故是发生伫新店，这是要去到科航园区的西大路甲食品路的这个路口，昨暗夜来发生车祸，有一台白色的轿车呢，这驾驶哪像是因为细生气，结果弄到头前6台乌多摆，甚至呢，佮人缀伫个车卡，这民众是赶紧甲车扛起来，加在这人是无性命的危险，也因为迄阵拄啊好是人的下班时间，所以附近也因为这桩事故大塞车。 乌多摆约过咧等红灯，后壁的白色轿车煞雄雄对头前冲，骑乌多摆的人就亲像骨牌共款，全拢有车弄倒。佮骑乌多摆的人，互车缀伫车卡，现场10几个民众合作，才甲轿车扛起来，甲人成功救出来，赶紧送病院。我还在看到底是哪一边，我要闪那个声音，结果才看完以后，这车就整个撞上。人怎么样？他比较有擦伤，有点不爽。 刚才站不起来，我一回头看就发现有人在车底下，你看不到你后，然后就场面就一片混乱，就看到一个人趴在车被压住。代志发生伫拜一暗时7点外，车祸造成8个人受伤，其中3个人送医。好佳在受伤的民众经过急救，拢无大碍。警方嘛到现场厘清车祸原因，初步判断有可能是轿车驾驶塞车共行所造成。在东区石饼路与西大路口发生自小客车追撞6辆机车。 造成8人受伤之交通事故，所幸伤者均无生命危险。经本队同仁到场处理，本案驾驶经酒测无酒精反应。警方在此呼吁各用路人，驾驶车辆应随时注意车前状况，确保自身及其他用路人生命财产安全。发生车祸的这个路口是往科航区的重要路口，加上拄好是下班时间，车祸嘛造成园区大塞车的状况。好佳在并无造成重大的伤亡。记者杜君和新店报道。